午餐时间，鸭胸肉2片，鸭脖1个，兔排1个，马肝和马肺，膳食粉，南极磷虾和梅粉，敷衍的饭前合影，咔嚓。格林吃的生骨肉都是在正规超市买的，冷冻48小时，然后解冻再给狗子吃。像禽类和兔兔的话，吃国产的就可以。牛羊鹿肉的话，建议买进口的，因为国产的会有不均。快手。